西周，生日快乐！你看这个礼物，你喜欢吗？今天是陆西周的生日，我只做了2件事。第一件事就是去医院流产，第2件事就是给我的丈夫送生日。金哥，这是什么？当然是你的孩子啊。是金哥，那也是你的孩子，你就这么恨我吗？陆西周，你害我家破人亡，我好过，你也别想好过。这就是你杀人的惩罚。其实，在我和陆西周还没走到现在这种针锋相对的关系之前，我们也曾有过一段幸福的时光。陆西周是我们家资助的孤儿，从小和我一起长大。他性格孤僻，可对我特殊，会因为我随口一句走累了的话而蹲下背着我回家。他也会在我把姨妈弄脏裤子的时候替我洗干净，还会跪在我爸妈的面前发誓，会用一生守护圣家，守护景哥。可是就是这样好的陆西周，亲手将我爸送进了监狱，又查封了我圣家，逼得我母亲含恨而终。陆西周，我求你放过我爸爸，真的没有强暴李欣然。判决体现的是正义，法律不会欺骗任何人。你应该学会接受。他怎么在这儿？西燕因为盛叔叔的原因，患上了严重的心理创伤，这是你们盛家欠的。我作为你的丈夫，必须。为了林心妍，身为最大律师事务所的幕后 boss 陆西周，将我无辜的父亲送进了监狱，这样又为了林心妍一次又一次的折磨我，恨不得将她咬死，碎尸无存。盛景哥，你闹够了没有？没有。陆哥，我刚刚梦到那天晚上被强暴的事，我好害怕，你来陪陪我好不好？好，我马上就过来。陆西周，这次我会彻底离开你。顾言白，我考虑好了，我答应你以后，顾言白，15天之后我会去抢婚的。但作为帮你逃离联姻的条件，你要帮我把爸爸救出来。顾言白，15天之后我会去抢婚，但作为帮你逃离联姻的条件，你要帮我把爸爸救出来。如你所愿，我在阿马尔菲海岸等你。不要让我失望。顾燕白，一个我从小斗到大的死对头，在我众叛亲离、跌落尘埃的时候，唯一向我伸出援手的，竟然只有他。好，我会尽快办理签证。太太，你之前预定的鲜花已经准备好了。妈，我来看你了，你放心，我现在过得很好，真。谁让你
盛景哥，今天是你母亲的忌日，我作为女婿，于情于理也应该过来拜祭一下。陆西征，你什么意思啊？你还知道自己是女婿啊？在我妈的忌日，带着她最讨厌的花，还有她最恨的人过来，你是嫌她在底下还不够安心是吗？花是夕颜买的，这是他的一片心意，一束花而已，你有必要想替他做吗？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无理取闹？什么叫一束花而已？陆西征，你难道不知道我妈花粉过敏吗？阿姨，几哥跟我说您对花粉过敏，这个是百合，味道清淡，我叫人专门把里面的花蕊处理过了，您这个放心。有西周这么细心的孩子呀，以后我们景哥嫁过去，不知道会被宠成什么样子呢。我平时工作太忙，这种小事我怎么可能记得住？盛小姐，我是真心来祭拜伯母的。行啊。盛景哥，盛景哥，这才是祭拜！盛景哥，盛景哥，你住手！他只是想来道个歉而已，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刻薄了？我不过是让他的祭拜更有诚意一些，这也有错。盛景哥，你不可理喻！老公，我的头好痛啊！妈，我会为爸爸洗清冤屈的。你好，请问签证什么时候能下签啊？正常情况下1周左右。还有1周，我就可以离开陆西中了。西燕额角的伤疤鉴定结果已经出来了，可能会永久性留疤。他那么丑，留不留疤有什么区别？再说了，就那么点小伤口，再晚点去医院都愈合了吧？还留疤，他也就骗骗你。盛景哥，你说话客气点，你必须补偿，弥补你的过错。补偿？陆大律师，你现在是以丈夫的身份请求我，还是在以对方辩护律师的身份通知我呀？他可以告你故意伤害。求之不得呢。我等着他的传票，最好由你亲自来庭审，就像当年你对我父亲那样，让我再欣赏一次我们陆大律师是如何在法庭上大义灭亲的。盛景哥，我们是夫妻，你说话一定要这样。陆西征，我的丈夫早在2年前，在庭审上利用自己手里的权力把我父亲送入狱的时候，就已经死了。你做了那样的事，居然睡得着觉？仇人头，我当然睡得着。心疼夕颜小姐姐被这种疯女人欺负，陆大律师赶紧跟他离婚吧。盛家都烂透了，女儿果然也不是好东西。舆论的影响很大，明天我会召开一场道歉发布会，你必须当面向夕颜道歉，这是将影响降到最低的唯一办法。如果我不道歉，陆西征，我要是不道歉，你能怎么样？明天的发布会，你必须到场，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好，让我道歉可以，把他签了。你又在耍什么花样？可以了。明天
我会准时到的。西照，你说他会来吗？会的，夕颜，我一定会让他给你个交代的。快看，他来了！陆西照，你还是像以前那样，又在等待我的屈服吗？盛小姐，请问你为什么对林小姐做出那样的事？我承认，我是对林夕颜小姐做了不好的事。但盛小姐，你承认自己歹毒，故意欺负林小姐了？是，我确实欺负了她，但她罪有应。果然，她就是个冷心冷血的毒妇。听说她爸还在坐牢，原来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呀！盛小姐，你爸当年强暴了林小姐，你不仅没有丝毫忏悔，还是当事人做出这样的行为，请问你的良心不会痛吗？再强调一遍，我父亲盛明轩不是罪犯。盛小姐，你凭什么这么肯定？法庭的宣判已经下来了，难道说另有隐情？你是不是觉得法律是儿戏，可以任由你来颠倒黑白？盛小姐，法庭已经下了判决，你爸就是个强奸犯，就是个强奸犯。我盛景哥现在是懦夫，要就这个男人为止。我要是再听见谁敢污蔑我爸一句，那我这条烂命就多拉几个垫背。盛景哥，你到底要干什么？干什么？道歉啊，陆大律师，你刚刚是没听清是吗？让我道歉可以，前提是我真有错。你知道这样会造成什么样的结果吗？陆西征，我连我们的孩子都打掉，我还有什么好失去的？你有功夫在这质疑我，不如先好好安慰你们清白无辜、需要你负责的实习生，可别让人家等着急了。第一次接触庭审流程，好多不懂的地方，还好陆哥有耐心辅导。他说法律的意义在于守护公正。竟然还敢在网上发这些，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婊子配狗，天长地久。太太，你的快递。从此刻起，我和陆西周再也没有任何关系了。盛景哥，你又在网上发些什么？现在外面都传夕颜是小三，你要他在律所怎么工作？能不能消停点？这是离婚证。陆哥，你和景哥姐离婚了？什么离婚证？盛景哥，你又在搞什么鬼？说了那样的，没什么。把网上那些东西给我删了。不删，他惹我，我为什么要忍着呀？你适可而止，
夕颜从来就没有什么错，从始至终都是无辜的。林夕颜无辜，陆西钊，你眼盲心瞎也要有个限度吧？盛景哥，我现在不想跟你吵。夕颜等下去做心理疏导，她现在状态很不好，你现在的情绪也极其不稳定。我觉得你可以跟夕颜一起做心理治疗。陆西钊，到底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我现在不是在征求你的意见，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你需要做专业的评估和疏导，不然你再这样下去，跟疯子有什么区别？怎么样，滋味好受吧？比你好受，毕竟我不用一天24小时装病，装柔弱。盛景哥，你还以为你是那个高高在上的盛家大小姐？我实话告诉你，我跟你爸什么关系都没有，金子是我偷的，证据也是我伪造的，我就是故意要让所有人误解你，要你家破人亡。夕颜，陆哥，我不知道盛小姐她为什么又动手。陆西钊，你刚刚听见没有？她承认了，她亲口承认，就是她陷害的我爸，这些都是她设计的，她也是在装病，她就是为了博取你同情。够了，盛景哥，判决以下，你到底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你什么时候才能接受你的父亲、你的老师就是个强奸犯？我爸才不是，我爸才不是！医生，他的情绪极其不稳定，有明显的攻击性和妄想症状，需要立刻治疗干预。好，陆哥，我知道3楼的李医生很擅长这个，要不我们带盛小姐去看看吧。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好，我马上就过来。陆哥，你要有事就先走吧，这里有我呢。记住，你爸是个强奸犯。不是。何必呢？你说一句是，就让他们放了。好，我说，我还以为你骨头有多硬呢。我盛景哥向你有仇必夕颜，醒了，从3楼摔下去，只摔坏你一条腿，算你福大命大。可惜呀，没能拉着林夕颜一起死。景哥，你就算不愿意接受心理治疗，
也不应该用这种极端的方式。你知道你这么一跳，给医院造成了多大的麻烦，给所有人造成了多大的麻烦吗？夕颜为了保护你，用手撑在地面，医生说他的手很可能就废了。保护我？他可真会编。不过陆西周一直都相信他。陆西周，如果你过来是想兴师问罪的话，可以滚。我没兴趣听你说这些。腿上的伤需要换药。别碰我！为什么他要一边关心我，一边还要做出这样伤害我的事？陆西周，我恨你！省着点，有点痛。陆西周，现在的你为什么要这么温柔？夕颜的手神经断裂，需要移植新的肌腱，才有希望恢复我们。金哥，把你的肌腱给他，做补偿。我真愚蠢，竟然还会被他的片刻温柔迷惑。陆西周，你做梦！我就算把这双手剁了喂狗，我也不可能给李夕颜一根手指头。我这不是跟你伤，你伤了人，这是你应该付出的代价。你没得选，3天以后我会安排手术，这场手术不会对你造成什么伤害。3天后，正是我要去抢婚的时间。金哥，别闹了。你别碰我！金哥，这是最后一次，以后我再也不管夕颜的事，好好过日子。好好过日子？你还奢望这个呀？好啊，想要回到过去可以，只要你今天在医院陪我1天，谁也不见，我就答应你。金哥，因为你爸对夕颜做的那样的事，他现在的精神状态很不好，一直闹着要自杀。我现在不能不管他。除了这个，我什么都可以给你。陆西周，你给不了我想要的，我们也回不到过去了。很快，我就会成为别人的妻子。这次，我是真的要离开。发生了一点意外，马上回国接我。位置、时间，海城武德医院。等我。金哥，取完肌腱以后，你的生活不会有太大影响的。陆西周，其实我有句话想对你说。什么？我后悔嫁给你了。为什么听他说这个话，我心里面会慌乱？没关系的，等这件事情过去后，
我就会一心一意的陪着她，我们总能回到以前的。盛小姐，顾总在等你。蠢货，总把自己搞成这个鬼样子。顾言白，走吧，哥带你去讲会。走。医生，我老婆呢？她怎么没有出来？陆先生，刚刚有位先生接走了陆太太，说要送太太出国。什么出国？她能去哪？哎，她是不是又在里面闹了？陆哥，伤口好疼，你能来陪陪我吗？西，我这里有重要的事情啊。陆哥，我又想起那晚盛小姐父亲对我做过的事，我好害怕。喂，林小姐，你不要做傻事。哎，陆西周估计还不知道你已经离开了。金哥，我最后再问你一次，你想好了吗？跟我走，就意味着彻底搅黄我和林家的联姻，就要一辈子跟我绑在一起，做我的妻子。陆先生，林小姐刚刚又在做伤害自己的事了。我后悔嫁给你了，陆哥。西，之后你的心理疏导和康复治疗的费用都由我来承担。你的事我不会再亲自参与，我会安排人跟进照顾你。陆哥，为什么呀？因为盛小姐吗？我是一个有家室的人，我的重心不应该也不能只在一个人身上，而且我也答应过景哥，这是我最后一次管你，以后我要跟他好好过日子。我想清楚了，顾言白，我愿意做你的妻子。你要跟盛小姐好好过日子，那我呢？你只是我律所的一个实习生，再加案件受害者罢了。陆西征，我喜欢你，你看看我好不好？我比盛景哥更爱你。明熙，请注意你的言辞，我对你只是责任，因为你是受害者。再说，我当时承诺替你走出阴影，是为了减少盛家的罪行而已。责任？难道你就没有一丁点喜欢我吗？我不信，这不可能！你如果不喜欢我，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为什么要为我一次又一次抛下盛景哥呢？是我做的不好，让你产生误会，还请林小姐以后好自为之。陆西征，陆西征！陆先生，你还有什么事吗？他怎么样了？刚刚已经说过，有位先生接走了陆太太了。不可能，他只是在生生我的气而已。哎，
您好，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他不会离开，他应该只是怪我这样待他。对，他爸还在监狱里，他怎么舍得离开？他应该是在这里。陆先生，有些话不知道该不该说。你说，陆先生，以林小姐神经的损伤程度，通过针灸完全有希望恢复，日常生活也绝不会受影响。而移植手术创伤大，风险高，通常只作为最后的选择。但他本人非常坚持要求做手术，态度很坚决。陆西周，你眼盲心瞎也要有个限度吧？怎么他说什么你都信啊？证据确凿，那证据怎么来的？你查过吗？你查过吗？难道这一切真的是我错了？放心吧，妈，那件事情永远都不会败露的。当年伪造证据的是你，除了你和我，不可能有第三个人知道。你是我妈，你拿这件事情威胁我，我之前给你的钱呢？全花光了。你当我是提款机啊？我现在没有钱了。妈，你威胁我，当年的事情你可全程都有参与。要不是你趁着在盛家当保姆的机会拿到盛明轩用过的，我怎么可能伪造成功啊，妈？现在你想拿这件事情威胁我要钱，晚了，我们是一条船上的。放心吧，等我嫁给陆西周，成为陆太太，到时候你想要多少钱，我们就有多少钱。这就是我一直维护的人，也是我一直坚信的正义和事实。陆西周，我求你放过我爸爸，他真的没有强暴林心妍。判决体现的是正义，法律不会欺骗任何人。够了，申警官，判决已下，你到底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你什么时候才能接受你的父亲、你的老师就是个强奸犯？放心吧，陆西周这边我自有办法。等我找到机会给他下药，生米煮成熟饭。像他这种把责任和正义看得比命还重要的男人，想不让他负责多难啊？给谁下药？给谁下药？陆哥，你什么时候来的？也就是说，当时你跟景哥的父亲什么都没发生。是的，不是的。再骗我，下场就是死。陆哥，你听我解释，是我妈，她管我要钱，我不给她，她就要在外面乱说，所以我才编这些谎话骗她的。乱说什么？说你母亲是如何利用盛家保姆的身份去帮你盗取证据。林夕，你处心积虑的伪造证据，误导媒体，利用舆论来陷害我的老师，逼死我的师母，我的金哥家破人亡，你怎么这么歹毒？是的，不是的，陆哥，不是的。你和你母亲刚才说的每一个字都在这个里面。当年沈作的案件，我让他回到正确的位置上面。这次我要当景哥父亲的律师。陆哥，我错了，我做这一切都只是因为我太爱你了。你的爱就是毁掉我的家庭，逼疯我的妻子。陆哥，我真的只是太爱你了，让我背负了那么多误解和愧疚，把自己恩重如山的老师送进了监狱。如果这是你的爱，那你的爱让我觉得很恶心。立刻申请对林夕颜和他母亲涉嫌污蔑陷害、伪造证据、敲诈勒索的逮捕令，证据我稍后会提上。另外，用我的名义申请盛老师强奸案重审的程序。对不起，景哥，以后我会加倍对你好。陆总，副家长子顾念白逃婚娶了太太。什么？
没水。怎么这么早放出我们结婚的消息啊？当然是为了七夕那个叫什么来着？啊，陆西周。他不会生气的，他根本不在意。怎么了，景哥？这段婚姻已经让你丧失了对自己魅力的自信心了吗？以前那个骄傲毒舌，还有点莫名其妙自信的盛大小姐，我可是一直都记得呢。自从嫁给陆西周之后，我和他的人生几乎倒换。我身家破产，父亲无业。而他的公司却越做越大，成为海城的顶级律所。再加上外面的流言蜚语不断，我逐渐被婚姻和现实压垮，确实没再自信。没关系的，景哥，从今天开始，你就是我顾家的大少奶奶，没有人再敢欺负你。要是有人敢欺负你，通体撑腰。燕白，谢谢你啊。景哥，我喜欢你。其实从小到大我都喜欢你，先别着急拒绝我。我知道你刚离婚，负的事情也没有解决，也没有走出去。不过没关系，我愿意等你，可以吗，景哥？经历这么多，陪伴在自己身边的，确实只有顾燕白。顾燕白，我既然已经和陆西周离婚了，就不可能再爱他了。只是我需要一点时间。谢谢你，愿意给我这个时间。陆西周，盛景哥他已经结婚了，跟他再也不可能了。只要你忘记这件事情，不起诉我，我还会爱你，和以前一样爱你。不会的，景哥刚刚都还在，他怎么会突然结婚呢？他虽然说了很多次离婚，但他一定只是在生我的气而已。对，他一定在家等我，一定在家等我。太多人了，先生，太太没回家。这里我们的结婚照呢？先生，你知道的呀，2年前太太就砸碎了。你又在这闹什么？今天是我妈头七，你去哪儿？夕颜精神不稳定，我陪她去医院。陆西周，我才是你老婆，你天天陪着一个栽赃我爸、逼死我爸的人算什么？我问你算什么？我差点忘了，你也是帮凶。你爸的案子已经证据确凿了，放心，我是站在正义的一方。既然已经碎了，张婶就不用再挂了，拉着走去。证据确凿，那证据怎么来的？你查过吗？你查过吗？那这个我们的毕业照呢？前几天就被太太烧了。还有那个我们在意大利买的纸娃娃呢。先生，你忘了上次林小姐来家里不小心打碎了，太太还发了脾气。
先生觉得太太小题大做。好意思呀，尚小姐。陆哥，我不是故意的。对不起，林小姐，我也不是故意的。盛景哥，就这点事情，至于吗？当时竟然还帮了他。是他活该。请问您是陆西周吗？这是您的快递。离婚证，我没有离婚，我没有离婚，怎么回事？是你吗？他竟然早就计划好要离开我。先生，你没事吧？除了我，他不能嫁给任何人。查，马上给我查盛景哥在哪，立刻，马上！陆总，太太她已经乘坐顾总的私人飞机飞往国外了。给我订机票，盛景哥，哪怕你逃去天涯海角，我都要找到。先生，您找到太太了吗？老公，闹着干嘛呀？来帮我一下。老婆，你别弄了，哎，老婆，老公，老公，哎，老公，你理理我。哇，你都不理我，真可爱。老公。哎，老婆，老公，你昨天加班应酬喝了那么多酒，胃肯定不舒服吧？我今天特意早起给你熬的白粥，你尝尝，有点烫。好喝，老婆。老公，你工作这么辛苦，我其实特别心疼。给你个安慰奖。老婆真好，老婆，老婆。
累了吧？休息一下，明天做自己该做的事。一想到明天就要开始复仇了，怎么会累呢？这件衣服还不错，就是这腰这儿有点紧啊，喘不上气来。林小姐，这件是我们店内最大的号。你什么意思啊？嫌我胖啊？信不信我让陆哥开除你啊？陆太太，你也知道我是未来的陆太太，还不赶紧给我再找一件？盛景哥，是你啊！好久不见啊，林大小姐。哎，不合身的衣服就不用再穿了。要是崩坏了，多丢人啊！盛景哥，你不是走了吗？怎么又回海城了？哎呀，你害我家破人亡，我怎么能这么轻易就离开呢？盛景哥，你要干什么？陆总，还没有查到太太的消息。如果是顾燕本人，那他也有能力隐藏季景哥的行踪。继续查，我相信我跟景哥相爱这么多年，他一定不会真的离开我的，他只是在跟我闹闹脾气而已。景哥是绝对不会爱上其他男人的。还有一件事，陆总，林小姐在你为太太创办的礼服店里宣称自己是陆太太。林夕，你找死！盛景哥，你敢伤害我？我是律师，你对我做的任何事情，我都可以告你故意伤害罪。到时候，你就和你一个强奸犯的爸爸一起进监狱吧。盛景哥，你不怕坐牢吗？林小姐，你们律师不是最讲究证据？这个店里没有监控，而这些员工想必也不想惹是生非吧？再说了，我随便给他们点钱，他们也会乖乖闭嘴的。就像你当初伪造证据污蔑我爸一样。我同样也能伪造证据，把你送进去。盛景哥，真相是永远都不会被掩埋的。不会被掩埋，我爸为什么还在牢里？你和陆西周口口声声说的正义和真相，但你们两个做的却偏偏都是虚伪和龌龊的事。林夕，今天我不会动你的，我不会把你怎么样。但是我回来了，你害我家破人亡，现在也该轮到你。盛景哥，陆哥会保护我的，你不能对我做什么。那我就好好看看陆西周能帮到你什么时候。什么？盛景哥，先生的意思。放开我！这才对嘛，这个样子才配你这张丑陋的脸。
那个魏哥怎么那么像太太？盛景哥他，林夕，谁准你在这里？陆哥，明晚陈氏晚宴邀请你，换了您想要的衣服，我不想给你丢人，所以我才。陈氏邀请我，跟你有什么关系？可是以前陪你参加晚宴的女伴，一直都是我。景哥，今天的晚宴我带夕颜过去。啊，陆西周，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啊？我才是你太太，你带着她出席，你让我的尊严往哪儿放啊？再说了，今晚是周氏晚宴，我们家和周家一直是世交，带着一个小三儿出席，你让周家那些长辈怎么看我呀？什么小三？你说话不要这么难听。我只是带夕颜去见见世面。原来我以前做了那么多伤害你的事情。林夕颜，你犯的罪无可恕。虽然最近没有管你，但并不代表会放过你。等审批的流程下来以后，我会亲自送你进监狱。等我找到景哥以后，我会亲自带着你当他的面道歉。西周，不知道盛景哥已经回来了。先生，太太她……你还想跟盛景哥破镜重圆？不可能了，陆西周，他已经和顾烟白结婚了。顾家可不是你能比的，顾家名门望族，根基深厚。不是你一个从孤儿爬上来的人能比的，案再烈，你永远都比不上顾家的继承人顾烟白的。刘夕颜，我告诉你，景哥属于我，只属于我一个人。哎，先生，太太刚刚在闭上你嘴，小心饿死你！那个背影和景哥好像啊。陆总，你在看什么？哦，没什么，我眼花了。景哥他现在不在国内。我不是说自己打车回家吗？没事儿，就是有点想你。好了，今天战况如何？刚开始。哎呀，我就是吓吓李希言，他之前不是一直说自己有心理疾病吗？好啊，那既然这样的话，我就干脆直接把他逼疯，然后直接把他送进监狱。这个是林希言的个人资料。这个小男孩是……这个小男孩是林希言大学期间跟他同系的师兄日分心孕生的。那个男人他后来跑路了，林希言当时的身体情况又不能打胎，所以他就生下来了，一直他妈妈照顾。所以说，之前林希言做这么多，并不是因为真的爱陆西周，可能陆西周是他唯一能接触到有钱的男人。原来他只是想找个有钱的男人当接盘侠。妈，你在家里能不能做做家务啊？你看看现在像什么样子啊？垃圾丢的到处都是，外卖你也不扔，一股子味。
死丫头，我能帮你带孩子就不错了，还指望我给你做家务啊？我每天在外头那么忙，我哪有时间回来收拾啊？我管你的！你当初说过，只要我帮你弄到伪证，你就有办法拆散陆西周和盛景哥。现在呢，这陆西周、盛景哥都离婚了，也没见他娶你啊。陆西周他肯定会娶我的，我一定要给我的儿子找个有钱的夫妻。陆西周，我可以帮你找到盛景哥。你有什么条件？你明天带我参加陈氏晚宴，并且不能起诉。我凭什么相信你？陆西周，你想找到他就只能信。林夕，我迟早会收拾你的。我今天必须拿下陆西周。哟，这不是陆大律师吗？我还以为你跟景哥离婚后会找个天仙呢，原来是这么一个普通的女人。要身材没身材，要长相没长相，用出来多丢人。陈小姐，请你说话注意点素质。我对小三有素质干什么？不过我也该恭喜景哥脱离了苦海，不仅脱离了苦海，还找了一个那么有权势的老公。陈然然，说话跟我客气点。怎么说你痛点上了？陆西周，你一个孤儿，是靠盛家资助才读完大学，又是靠盛家的投资才把公司做这么大，现在出息了，发财了，展意中人了。你这么个凤凰男，景哥瞎了眼才会看上你。陆总，这么开心的晚宴，发这么大脾气干什么？景哥，景哥，你怎么会在这？我一直在找你。找我干什么？我记得我们已经离婚了吧？景哥，我知道你还在生气，等你消完气以后，我们回去好好过日子。你都不知道，我都跑到国外去找你了。我知道啊。那你为什么不见我们家景哥为什么要见？难道你以为你无论做什么伤害他的事，他都会无条件回到你身边，像一条招之即来挥之即去的狗吗？陈然然，你给我闭嘴！陆西周，你让我闭嘴？你以为我是谁啊？云溪言吗？还是爱你愿意受你欺负的景哥？你看清楚，我是陈家的千金。陈家虽然不如顾家是百年家族，但在海城也是数一数二的。你又能对我怎么样？陈然然，我跟景哥之间的事跟你没有关系。可我的事跟你也没有关系啊。在法律上，我们已经毫无关系。景哥，我不想跟你离婚。陆西周，你现在没有资格碰他。陈然然，你给我滚开！陆西周，不管是从前还是现在，你对我说的话在我这里没有任何威慑。如果不是景哥爱你，不在乎阶层，下嫁给你，就凭你一个一无所有的穷小子，你能拿下当年骄傲的盛大小姐？陈然然，我以前虽然是个穷小子，但现在你敢用这种话来刺激我，你信不信我对付你们陈家？我是个顶级律师，你竟敢保证你们陈家毫无污点，经得住调查？我的手段你很清楚的。陆西周，然然说的没错，你大可以考虑重新认识我一下。我要让你好好看看，当年的盛家大小姐面对自己不喜欢的人到底有多冷。景哥，哎，别这么亲热的叫我，毕竟我已经结婚了。陆西周，我现在可是顾太太。我不承认，景哥，我不承认。那份离婚协议是我在不知道的情况下签署的，在法律上，离婚协议在双方不知情的状态下签署是不成立的。所以你现在是想用法律的武器来对付我？
那应该怎么判断你是自愿还是非自愿呢？或者说你当时自愿，后面后悔也说不定。这种主观思维是做不成证据的。陆西周，我知道法律确实是你的武器，但也不是你随意撒欢的地方。金哥，你不要再闹了好不好？你至今都觉得我在和你闹，陆西周，你害我家破人亡，我和你闹什么？我已经和上面起诉了，告你滥用职权，并且和林希言污蔑我爸的事。金哥，爸的事情我一定会给你交代的。不需要。虽然我现在已经不是盛家大小姐了，无权无势，可我现在是顾太太，100年家族的顾太太。我现在要什么有什么。陆西周，我们还是回到了过去，我上你下的位置，你再也无法掌控我的人生。金哥，顾言白他不爱你。他不爱我，难道你爱我是吗？我爱你。陆哥，闭嘴！都是因为你，才让我跟金哥走到了今天的地步。哟，开始狗咬狗了。金哥，我爱你。爱我就是把我爸送进监狱是吗？这样的爱真让人不可惜。让我背负了他们的误解和愧疚，把自己恩重如山的老师送进了监狱。如果这是你的爱，那你的爱让我觉得很恶心。和林希言有什么区别？对不起，金哥，无论如何，我都不会让你离开我的。陈小姐，这究竟是怎么回事？想必大家还不知道吧？陆西周是盛家资助的孤儿，后来费尽心机成为了盛家的女婿。他陆西周就是个白眼狼，他亲手送自己的岳父进了监狱，还逼死了自己的岳母，同时还出轨自己的寓所的实习生林希言。这样的人毫无底线，不配跟我们合作。这小三长这样，陆总真是瞎了眼了。我不是小三。如果你不是小三，那陆总今晚怎么会带着你出席？他们已经离婚了，我是未来的陆太太。陆哥，只要你今天承认我是未来的陆夫人，我明天就去自首，澄清是我诬陷了盛景哥的爸。而且现在所有人都在围攻你，觉得你品行败坏。如果你坐实了，海城所有的公司都会跟你解约的。你现在唯一的选择就是跟我合作，分出他们。你在威胁我？陆哥，这是你现在最好的选择。而且你也是律师，肯定知道，就算是上诉人，这个官司过了那么久，查起来一拖再拖，盛景哥他爸一时半会儿还是放不出来。但如果我自首的话，他爸马上就会被放出监狱。无论如何，都必须逼陆西周去。盛景哥，你命确实好，找到了顾言白，但我有演戏，争了这么久，无论如何我都要得到陆西周，哪怕是不择手段，我也要一条路走到黑。陆总，请问你和黎希言到底是什么关系？陆西周，我知道你的答案。没错，她就是我未来的陆太太。果然。那刚刚又是谁口口声声说的爱景哥？对不起，景哥，我这都是为了你。够了，陆西周，我比谁都了解你。你做这样的选择，我一点都不意外。从以前到现在，你永远都是以利益为先做事。现在的你，只是做了你觉得对的选择，但真的对吗？陆西周，那你知不知道，你身边这个女人有秘密瞒着你？我不在乎。那你还真是爱她呀，连她有孩子都不在乎。我们的陆总就愿意当爹呗？什么孩子？盛景哥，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呢？我哪来的孩子？请问，这里有谁认识这个小孩？妈，哥哥已经来带你找妈妈了。可你知道你妈妈是谁吗？孩子，等等，你是顾言白？是顾言白，我之前在宴会上见到过他。顾少，你怎么在这儿？
这就是顾言白。陆总，顾家那边同意达成合作。可是我跟顾家没有任何的交集，可能是看中陆总您这个潜力股吧。那个时候我事业刚起步，不仅得到了盛家的帮助，还有顾言白。现在想想，顾言白不是在帮助我，而是在帮盛景哥。当然是陪我美丽的老婆来参加这个宴会啊，只不过在门口啊遇到这个小朋友泥路了，他说他妈妈在这里面，本少爷呢就全当做个好事。来，宝宝，告诉叔叔，你妈妈是谁啊？他不是的。放开！放开！我不是你妈，我未婚未育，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孩子啊？瞧陆总这样子，应该是不知情的。不过林小姐要是真有这么大的儿子，陆总却不知情，那陆总真是被这女人耍得团团转。找我们陆总当棋牌傻呗。陆哥，不是的，你相信我，我没有骗过你。哎呦，宝宝，死丫头，连宝宝都不认了是吧？妈，你怎么在这儿？妈，你怎么在这儿？我在这里当保姆啊。这孩子趁着我不注意，就跑到了宴会厅上。心妍，你怎么在这里？你这丫头，哎呀，怎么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认了？这让孩子听见了，得多伤心啊！妈，你胡说些什么呢？我根本就不认识他。哎，你这丫头啊，在胡说些什么啊？你忘了吗？这孩子是你在上大学的时候，跟你的学长生的。这男人跑了，就留了个你。当时未婚先孕，还被我骂了一顿。啊，宝宝，以后姥姥这就带你回家。哎呦，年纪轻轻，城府不强，这个女人真是心机深沉，败坏名声。陆总，你还要吗？这个女人真是心机深沉，败坏名声。陆总，你还要吗？如果说了要，大家会觉得我很愚蠢，被一个女的玩得团团转不说，还不回头，这样我的名声会受到影响，公司也会受到影响。陆哥，我求你再帮我一次，我明天就去自首。我是想救景哥的父亲，但不能因为救他而毁了自己好不容易迎来的事业，不然我这一辈子都赶不上顾言白，也得不到景哥。既然不忠诚，那就不要了。他又选择了对自己最好的。我一直都觉得这女人好眼熟啊！哎呀，这不就是当年指证盛明轩强暴的那个女人吗？这不就是当年指证盛明轩强暴的那个女人吗？没错，各位，她就是当年指证我父亲的女人。大家也都看到了，这个女人心机深沉，一心只想攀高枝，满嘴没有一句真话。所以当年我父亲的事，到现在我都没有认罪。不过我已经重新向上级提出申请，重新立案调查。我始终坚信，真相很快就会水落石出的，而他的保护伞也不再管用了。同时这次我将派出顾家顶级律师团为我爸保驾护航。顾家律师团在业界可是数一数二的。各位，我也坚信我岳父是被冤枉的。当然，我们肯定相信顾少说的。我们难道不相信顾少，相信这个满嘴谎言的女人吗？爸，现在没人敢再冤枉你，包括陆西周。说好的，如果我帮你指证我女儿，你就给我50万。为了50万，连自己亲生女儿都能出卖啊！他有没有少块肉？看来尊严在你面前一文不值啊！嘿，你少说这些有的没的啊！
赶紧给我拿钱！啊，抱歉啊，没钱。你言而无信！对你这样的人还需要讲什么诚信吗？当年是你给林希言做的伪证吗？毕竟当年能直接接触我爸的，只有当时身为盛家保姆的你。你少诬陷人！你爸的事儿和我没有关系。好，也可以不承认，反正真相马上就水落石出。妈，你刚刚怎么能背叛我呢？因为我们承诺给他50万啊。没错，并且他还愿意指证当年是你故意做的伪证，诬陷我爸。我没有，你别听他们胡说。林希言，你妈什么德行你最清楚。一个为了钱可以让自己的女儿在宴会上颜面尽失的母亲，同样也可以为了钱把当年的事供出来。不可能，还是我妈，不会背叛我的。所以你承认当年是你做的伪证了？表情这么害怕干什么？林希言，我又没说现在收拾你。哎，猫捉老鼠的游戏玩过吧？我会一点一点折磨你，直到你断气，然后再一口吃掉你。盛景哥，随你怎么说，我没做过的事情我是不会承认的。我们走。景哥，当年盛家的监控录像找出来了，里面清晰的记录了，确实是林希言的妈妈潜入你爸妈的卧室，偷了他们用过的避孕套。你为什么不报警抓他们？叶蛮，这远远不够。我爸坐牢，盛家破产，我妈直接被逼死，我被他们欺负了这么多年。要是这样直接把他们送进去，太便宜他们了。我要把林希言逼入绝境，让他无路可退。景哥，景哥，抱歉啊，陆总，我老婆比较怕生，不要靠太近，而且前夫哥离太近我会吃醋的。陆言白，景哥跟我是夫妻。哦，是吗？可是，在法律层面上，景哥现在是我老婆。你怎么出门还随身携带这个呀？证明我身份的东西，我当然随身携带了，免得有人呐认不清现实。陆言白，你这是趁人之危。我跟景哥之间只是闹了一些矛盾，不是不闹了。我只要跟他解释清楚，我们就会再在一起了。哎呦，老婆，你看看，你当年就是对他太好了，搞到现在还觉得你离开他不行。陆言白，少在这阴阳怪气的挑拨我们之间的关系。不许欺负我老公！你老公？你叫他什么？没听清吗？我现在是顾衍白的妻子。老婆，你呢？先去那边休息，跟陆总有话聊聊。陆西周，我是不是太给你脸了，让你觉得我顾家的继承人好欺负是吗？我告诉你，如果不是景哥，你连见我的资格都没有。如果当年盛家没有资助，你去哪里认识像景哥这样的大小姐？你呀，就是人生路走得太顺，以至于你自信心爆棚，让你认不清我们之间的阶级差距在哪里，觉得景哥好欺负。如果你听不懂，我可以说的再难听一点，你陆西周就算再努力40年，也赶不上我顾家的一根脚趾头。我之前确实用过顾家的权势帮过你，那是因为有景哥在。既然现在你跟景哥没有任何关系，那你在海城也没有存在的必要。你什么意思？从今天开始，海城各大家族不会再跟你有任何的合作。你跟他说了什么？没什么，就是让他认清了现实，一个从他出生的时候就应该认清的现实。
不然让他以为我老婆有多便宜一样。你是不是要彻底毁了我才罢休？我又没做什么，你这死丫头发这么大脾气干啥？你还没做什么，你今天在宴会上差点毁了我。本来陆西周已经愿意承认我是他的未婚妻了，再找个机会给他下药睡了他，找记者曝光他，他就一定会娶我。结果呢，你跳出来毁了我所有的计划。好了，现在大家都知道了，我林夕颜是一个不知廉耻、想要攀高枝的女人。你满意了？好了，他们现在都已经开始怀疑当年那件事情是我诬陷的盛明轩了。本来就是你故意栽赃的盛明轩，怎么能有一个你这么蠢的妈呢？陆西周现在要起诉我，迟早要坐牢，你以为你能逃得掉吗？妈，你别忘了，当年那件事情是你做的违章，你也是帮凶。我要是坐牢，你也不会好过的。林夕颜，你妈什么德行你最清楚。一个为了钱可以让自己的女儿在宴会上颜面尽失的母亲，同样也可以为了钱把当年的事供出来。盛景阁真正想对付的人是我，如果他愿意放过我妈，并许诺给我妈抚触，那我妈肯定会背叛。你盯着我做什么？怪瘆人的。妈，我现在不能再有一点意外了。你什么意思啊？景哥，笑什么呢？有什么好事儿？林夕颜伪造精神科证明，将他妈送进了精神病院。那看来白天的挑拨有成效啊。林夕颜现在是骑虎难下，他应该绝不允许自己身边的人再有这样的意外发生。他妈妈被送进了精神病院，他的儿子应该没人照顾了。你想做什么啊？陆总，情况大概就是这样了。现在所有公司和我们律所都断了法务合作，如果再想不出解决方案，那我们公司将会面临倒闭的风险。我打拼了一辈子的事情，不过顾燕白一句话就岌岌可危。记住点，我想追回景哥，没有景哥，我要这律所有什么意义？可陆总，太太她现在已经是顾家的大少奶奶。景哥他是不会离开我的，我跟景哥认识这么多年，我们互相相爱，他是不会离开我的，他只是在生我的气而已啊，是不是？这个世界上谁都会离开，可景哥。哎，先生，要不通过太太以前的朋友邀请太太出来玩？陈然然他是不会理我的。先生，太太可不是只有陈小姐一位朋友。抱歉啊，早早，路上堵车，我来晚。你怎么在这儿？景哥，景哥，是我让周小姐约的你。你即使不给我面子，也应该给周小姐个面子。是啊，景哥，人家也很久没见你了嘛，也想你了。行，那你就给我们周大小姐一个面子。景哥，我知道我曾经做的那些事情，我向你道歉，给你造成了不小的伤害。啊，还有你爸的事，我已经让齐助理去上诉，开始翻案了。景哥，干什么？林西周，
我伤了你才和你道歉，可以吗？景哥，你要是还生气的话，你随便都可以。不，我没生气。景哥，你不生气吗？我是恨，恨你的声音。景哥，你怎么样才能原谅我？好，你可以恨我，你能不能别离开我啊？你怎么会来这？当然是我邀请林小姐来的呀。陆哥，滚！别让我说第二遍。哎，西周，对我们林小姐这么凶干什么呀？盛景哥，干什么啊？景哥，景哥，思哲，头好疼。林小姐，你为什么推我？我没有啊，陆哥，是他故意陷害我的。难不成我还能让自己受伤吗？林夕颜，谁准你伤害景哥的？夕颜，盛小姐，你为什么要推我呀？西周，我没推他，是他自己摔的。难不成我还会伤害自己吗？是你，谁准你伤害夕颜？陆哥，我的手好痛啊，你先扶我去医院吧。西周，好疼啊，送我去医院行吗？景哥，对不起，你以前一定受了很多委屈。送我去医院行吗？陆哥，我真没推他。滚开！林夕颜，我曾经受的痛，都要通通还给你。看见了吗？这男人心里有你，你做什么都是对的。一旦这男人心里没你，就算你在他面前呼吸，他都会不耐烦。林夕颜，你的报应虽迟，但到。绝对不会认输的。哎，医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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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老婆流了好多血，快来看看。伤口没什么大碍，消个毒就好。这么浅的伤口，再晚点送来，自己就愈合了。陆哥，去看我干什么？对不起，景哥。陆大律师，好好的道什么歉啊？医生说夕颜流血过多，贫血，需要输血。医院的血库告急，我记得你跟他是同学系，这件事是你弄出来的。你应该负责摊平。是陆西周，你有病啊！他那点伤口再晚点来就愈合了，好不好？景哥，你不要再无理取闹。你眼瞎是不是？你没看见是他自己摔的吗？我只看见是你推的，输血，这事没得吵。先生，您太太晕倒了。景哥，景哥。你太太怀孕了，你怎么不跟我说啊？怀孕了？怀孕了，但失血过多，胎儿不稳。
金哥，你之前打掉的孩子，是不是因为本来就留不住？是，就是因为当时要给林心妍输血，导致我身体亏损，没有办法怀孕。对不起，我是混蛋，我是混蛋。陆西照，当时因为林心妍让我给她输血，现在你要是知道错了的话，那就让林心妍小姐给我输血，为我赎罪。不要啊，陆哥！林夕，该你赎罪的时候。怕什么？谁让你复习？陆哥，你怎么还在这儿？我刚刚收到法院的传票。你想我帮你？陆哥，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陆哥，可怜可怜我！我如果进监狱的话，我的孩子只能去孤儿院了。看在我这么可怜的单亲妈妈份上，你就饶了我吧。放过你？那谁来放过我那个还没来得及出生的孩子？陆哥，我知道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原谅我吧，陆哥。林夕，有件事情我必须要提醒你。什么？我跟景哥走到今天这一步，都是你造成的。你以为我会放过你吗？我现在不管你，只是因为景哥现在想玩你。等他玩腻了以后，我会亲手把你送进监狱，我会让你生不如死，将曾经你对他的伤害100倍、1000倍、10000倍全部还给你。看见自己的结局了吗？盛景哥，到底怎么样你才会放过我？放过你？没人能放过你。我爸不会答应，我妈不会答应，我那个未出生的孩子更不会答应。林夕，你的结局只有一个。什么？家父人亡，然后孤独的在牢里生活。干嘛呢，儿子？不是，怎么能吃这个呢？妈妈，我好饿。对不起啊，儿子，妈妈马上给你做饭啊。儿子，儿子，你怎么了？儿子。你怎么能把这么小一个孩子一个人放家里？对不起，医生，都是我的错，我求求你，救救我儿子吧！我尽力而为，你先去交费。好，好。只是陆西州律所的一个实习生，每个月工资不高，平时都用来养妈和孩子了。现在急用钱，竟然连100块钱也没有。喂，齐助理，我能不能先预支2个月的工资啊？林夕妍，你已经被陆总开除了。喂，为了你孩子，赶紧凑钱吧。陆哥，陆哥，我求求你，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吧，陆哥！陆哥，
林夕颜，陆总说了，你的事情和他们没有任何关系。陆哥，你就一点都不念我们以后的情分了吗？陆哥，笑话，林夕颜，之前陆总帮你打官司，是因为站在正义一方；后续照顾你，是因为盛家犯的错做的补偿，和你哪来的情分？一直以来都是林小姐自作多情罢了。秦书礼，说话这么冷酷干什么？李希言，我可以帮你。你能有这么好心？当然了，毕竟孩子是无辜的。你真愿意帮我救我的儿子？盛景刚，啊不，盛小姐，我求求你，我知道错了，我不应该挑拨你和陆总的关系，我不应该陷害你爸。如果没有我，阿姨也会活得好好的。盛小姐，我知道你就是想让我认错，我认。只要你能救我的儿子，我去你妈坟头下跪都可以，我给你下跪也可以的。盛小姐，我求求你，救救我的儿子吧！这些可远远不够。那你还想让我做些什么？自首。不，我不能自首。我自首了，我的儿子谁来照顾啊？他们会把他送到福利院去的。盛小姐，除了这个我都能做到。自首，并召开发布会，公开向盛家道歉。林希言，这是我能救你儿子的唯一条件。不，我不能自首。喂，你家小孩情况危急，你钱筹的怎么样了？马上就能准备好，你再等我一下，再等我一下。盛小姐，我答应你的条件。钱已经筹到了。不久前，在台上认错的人还是我呢，真令人唏嘘啊。景哥，抱歉。你除了道歉还会说什么？是我太狂妄，骄傲自大。陆西章，一会儿林希言在台上说出真相的时候，可能会牵连到你。你在担忧我？担忧你？各位，当年是我让妈妈做了伪证，诬陷的盛无轩。我因为嫉妒盛景哥，所以才在这里，我要对盛小姐说一声抱歉。如果不是我，盛家就不会因为舆论破产，她妈妈也不会自杀。盛小姐，对不起。但这件事情，光凭我一个人是完不成的。请问你还有帮凶？有，陆西周，他就是我的帮凶。当年陆西周为了拖盛家下水，特意找到了我，他承诺我只要完成这件事情，他就会一直照顾我，给我钱花。这就是陆西周这么多年一直把我带在身边的原因。我承认，我是诬陷了盛明轩，但陆西周，他才是主谋。这些都是你让他这么说的吗？你让我爸受尽了冤屈，我现在不过是把这份冤屈原封不动的还给你。从今以后，你就代替我爸原来的位置，在牢里度过余生吧。你对我恨得竟然这么深！我说过，
我恨不得杀了你，可你偏不信啊。景哥，我爱你啊！可你的爱让我觉得恶心。林小姐，请跟我们走一趟。大一下，陆总，请问陆总，陆总，各位，他说的都是假的，请不要听他胡说。陆总，我们先离开。你只有10分钟的时间探望你的儿子。谢谢。我比你厉害。可乐，你真棒。是阿姨，我也乖乖听话哦。只要妈妈回家我装一刀，你就给我买汉堡鸡腿。真乖。盛景哥，你骗我！骗你的可不是我，你算计我！我说过我会让你家破人亡的。现在你母亲也被你送进了精神病院，你儿子也成为了让你间接进监狱的帮凶。这种感觉怎么样？盛景哥，你就不怕我反水，说陆西周不是主谋？随你了，你是主谋，你判的多；陆西周是主谋，你判的少。怎么权衡？我想你心里应该有数吧。毕竟你儿子还这么小，他要是一直在孤儿院里待着的话，万一遇到一些坏同学、坏朋友霸凌他，我不得心疼死啊！盛景哥，李显，你已经输了，你应该接受你的惩罚。盛景哥，我要杀了你！放开！放开！爸，对不起。陆西周，你当年送我进监狱的场景，我还记得。爸，对不起，当年是我太年轻了，以为世界非黑即白，一直坚持自己心中的正义和公平，也是这样才让自己蒙蔽，做了很多错事，甚至还害了你。西周，我不怪你，因为你自身的成长环境是看不到更高层的东西，而且你依据当年所谓的铁证做出判断，那是你的职责所在，在法律面前，证据为先，这个道理我懂。但是作为一个父亲，我无法原谅，也无法接受你对我女儿以及这个家庭造成的巨大伤害。爸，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来不及了。你无法接受我的女儿，我从小捧在手心里的宝贝，在你身边受了那么多委屈和折磨，还让她承受家破人亡的痛苦。我知道吧，我都知道，是我让景哥受委屈。西周，法官宣判我无罪，法律还了我清白，但你和景哥之间再无可能。你要是还有点心，就不要再纠缠我的女儿。这是我爱景哥，爸。可你的爱带给我女儿的只有伤害，而且你现在自身难保，你拿什么去爱？况且有些伤害造成了，就再也回不去了。辛苦你了，我的宝贝女儿。岳父，景哥这些天为您真是尽心尽力。爸，给你介绍一下，这是顾言白。
我的，你的什么？说。哎呀，你的女婿。爸，你拿我开玩笑啊？好，好，好，我的女婿。他的女人竟然完全看不见。走，我们回家。走。金哥，陆西周，你在这干嘛？金哥，我们好好聊聊好吗？金哥，你跟我回家好吗？你要我怎么样都可以，你怎么惩罚我都可以，只是你要我好不好？你别不要我了，我们还能回到以前一样啊！金哥，你怎么不说话？陆西周，我们之间隔着一条人命，隔着我父亲这么多年受的屈辱，隔着我们未出生的孩子，还有我这么多年受尽的折磨和委屈。你告诉我，你怎么做我们才能回到过去？金哥，当年那件事情，我不知道是林夕颜他去做了伪证，我要是知道，我怎么可能把爸送进监狱？我只是生活不是演戏，错过了就是错过了。为什么是他？我不相信你会喜欢顾言白。我迟早会爱上他的，因为我到现在才弄清楚，我和顾言白才是一类人。我们出身富裕，内心善良，尊重伴侣，都有家族的荣耀，我们会共进退，不会因为观念不合而耻辱对方。而陆西周，你不行，你从小一直一个人长大，根本不知道家族这个词的重要性，你心里只有你自己，只有那些所谓的正义和利益，没有妻子和亲人。就因为他比我强，到现在你还不知道自己的问题在哪。陆西周，我们两个注定是要分开的，因为我们两个根本就不是一个阶层的人，所以我们三观不合。是，我们是相爱过，但那也不过就是短暂的勉强，仅此而已。我竟然到现在才弄清楚什么叫门当户对。门当户对不是两个有钱的家族联姻这么简单，而是两个家族共同教育出三观一致、目标一致的孩子。你把我们的相爱定性为三观不合，你后悔爱我了。你能问出这个问题，就说明我们三观不合。金哥，你不要说这样的话来刺痛我好不好？我求你了，真是受不了了。沈金哥，你别逼我，我们的离婚协议是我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签署的，不管是不是我的主观意愿，我都可以让离婚协议失效。那你还挺厉害的。金哥，在法律程序上面单方面的胁迫与重大的误解签署的离婚协议是可以被撤销的。我只要向法院去申请，去证明我当时并非真实的意愿，那我们的离婚证就会失效。你这一辈子都是夫妇，至于你跟顾言白，那就是重婚。一旦重婚罪成立，那仅仅是顾家也会受到牵连。你危险。金哥，我只是想让你留在我身边，我只是想让你留在我身边。燕白，陆西周，威胁一个女人，你算什么本事？顾言白，老婆，别怕，有我在，不会有人能欺负你。这就是有靠山的感觉吗？顾言白，我知道你的家族权势倒地，但我陆西周光脚都不怕穿鞋。我只想金哥留在我身边。回到你身边？回到你身边做什么？陆西周，你别忘了，你现在一无所有，还被林夕颜一口咬死，惹上关系，你还能给我什么？你什么都给不了我，我为什么要和你回去啊？啊，陆西周，你要是还有一点男人的尊严，就放过我，乖乖坐好了。陆西周，你现在只能嘴上说，你什么都做不了。陆总，警察已经上门了。陆总，警察已经上门了。陆西周，
陆旭州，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就是曾经爱上你，嫁给你。现在我可以回答你刚刚那个问题了。如果可以，我希望我们两个永远不曾相爱过。晴儿，我求求你，你不要否认我们曾经相爱过好吗？我曾经爱你，是因为那时候的你是一个敏感多疑、被人瞧不起的孤儿，沉默寡言，又自卑懦弱，看着还怪让人心疼的。可是我又问了我自己，我真的爱你吗？晴哥，我求求你别说了，你别说了。陆西周，我爱的是那个少年，不是你。爸，你看看这个怎么样？金哥，你妈妈不在，婚礼的事我做不够仔细呀。爸，这些事由我和燕白呢。金哥，法院判了，结果呢？离心烟3年，陆西周5年。那陆西周没有提起上诉吗？没有，还跟律师说放弃上诉，因为他想死罪。金刚，你在想什么呢？没什么。一个那么懂法的人，竟然不愿意保护自己。金哥，这是他自己的选择。我也要开始自己的新生活。哎，燕白，你快来看一看，我们婚礼到底用哪个宴会厅啊？我和爸选的头都大了。好，我的新娘